师来担任这场比赛的开球贵宾。好处郭医师呢，对于这些运动选手的照顾。德院呢，在中华职棒啊，本季啊，在屏东棒球场啊，是安排了有五场的比赛，这是第三场的比赛了。两队都列队了，真的是对于在球场比赛来讲，是一个无比的荣耀。对。因为很多的选手呢，都受到郭医师的恩惠，然后。经由针灸啊，减轻疼痛啊，真是医术有医术也有医德啊，医者父母心啊。动手了，那就是在赛前呢、啊，因为是屏东当地的地质院哦，屏东女中的热舞社所带来的舞蹈表演哦。所以今天如果有第一志愿跟第二志愿的选择的话，然后第一志愿是屏东女中哦，真的不是北一女中了哦。南台湾的屏东女中今天的热舞社带来的精彩表演。